带着6个多月的女儿和老公回云南老家改造百年老木屋第5期，回来已经20来天了，一直带着女儿住在帐篷里面，确实很不方便。最近我们把楼上清理了一下，也换上了部分横梁，但是房间里还有很多垃圾。今天把屋里的垃圾清理，再做个楼梯，方便给楼上铺上木板。收拾好后才能及早搬进家来。